不知道怎么去吃这个兰州牛肉面呢？今天我这个的话就是一个模板，因为我来兰州已经有7、8、9次了，还是非常有发言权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文文。在兰州美好的一天，必须从一碗牛肉面开始。作为我已经来了兰州有7、8、9次了，说实话，我还是一个冤大头，因为我没有想到在兰州的夏天会非常的凉快。你看，就我穿的是短袖，很多兰州的本地人都穿的是长袖。今天我们去吃一家在我住的旁边开了很久的一家这个兰州牛肉面。再跟大家普及一下，不是兰州拉面，不是兰州拉面，是兰州牛肉面。兰州牛肉面必须要干一个这个肉蛋双飞啊！走，2个二细加2个蛋，然后再加2份牛肉，再拿把纸吧。小菜来个土豆丝儿，然后拼一个这个海带豆腐，然后可以再拼点黄瓜。2个吧，那就再来个这个这个豇豆和黄瓜，这个就是吃这个兰州牛肉面必配的一些东西。好，还没结账呢。来多少钱？38。好啊，直接去那儿拿是吧？2个鸡蛋换2个菜啊？不换，2个鸡蛋也要。哦，2个鸡蛋也要，2个鸡蛋也要，肉蛋双飞的嘛。去那边拿面，在兰州吃牛肉面，它的分类就有很多，有毛细、细、3细、2细、2柱子、9叶子、宽、大宽，还有这个3轮子。像我吃的2细的话，就是经典款。每次来兰州，我吃牛肉面都吃的是这个2细。还有就是这个面大面小，面大的话就是把这个面多煮一点，面小的话就是面少放一点。一碗兰州牛肉面，吃出男人的随便。来，肉蛋双飞，今天我们全部给它干上。兰州的早上吃一碗面，仪式感都必须给它拉满。肉加进去了啊，来把这个茶叶蛋剥好，我们开始这个肉蛋双飞。哇塞，贼不斩劲啊！看见没有？这个2细的话，就和我平时正常吃的面的这种宽度啊差不多。搅拌均匀，还有这个兰州不管是吃面吃肉必备的神器蒜。哇塞，来第一口老样子，粉丝先吃，嘴张大一点。来吃面，你看这个2细啊，这个面的宽度就是刚刚好，非常的劲道，非常的 Q 弹，不管是吃到嘴里面还是夹起来，都能感觉到。所以说面食啊，还得看咱们西北这边。哇，再来一口。这个辣子一点也不辣，干谷县的辣子就是属于香。第4口打开我的味蕾，暖心暖胃。哇，看兰州这个天气好冷，大夏天的。牛肉，哇，牛肉也是非常香。哇塞，肉香味十足，吃肉就是赞。吃点它这个小菜，红萝卜，海带丝，豆皮，土豆丝。它这边的话是2个小菜拼一个盘子。豇豆，清清凉凉的，冰冰爽爽的。拍黄瓜，哇，蒜，这种吃法，打开味蕾的方式真的是太快了。蛋，一口一个蛋清，一口一个蛋黄。哇，你再来口汤。一点也不夸张，直击你的味蕾，从嘴巴，然后舌头、喉咙，从心到肚子到胃，都有一种跳舞的感觉，而且这个节奏是非常的好。就是大家以后来到兰州，
不知道怎么去吃这个兰州牛肉面的。今天我这个的话就是一个模板，因为我来兰州已经有7、8、9次了，还是非常有发言权的。有道理。